大家好，今天我写了首麦词送给爱我们中华的军人，我爱你们，风雨之中多多注意安全啊。我喊的不是很好，因为楼下有老人嘛，咱们不能扰民，希望爱国的高手会喊的喊一下，但希望朋友们还是点个赞啊，支持一下这首麦词，谢谢。从小有个梦，铁骨金戈的不会痛，中华的铁军风，一心为民人感动，受伤我不怕疼，爱民的真英雄。你也有情我也有梦，大家有相逢，就算那一秒钟，人民也在我心中，我认真那必成功，我竭尽全力的做英雄。中国梦与苍穹，天下都在我心中，众人的微笑真感动，风雨过后的见彩虹，从小藏在我心中，是不是美人是英雄，全泪流下真感动，我的脸上的带笑容，山若红海若笑，军人勇敢向前冲，众人的微笑在心中，我拜山拜海拜苍穹，我的心哪也有情，姑娘藏在了我心中，歌山歌海的视频中，早晚成为了你老公，老爸是真英雄，老妈是真真功，生个孩子许下心愿，只为人民的做英雄。好，谢谢。